跟朋友出来吃吃喝喝的，都吃一些很油腻的东西呀、啊。我觉得爱吃的油其实就像在喝红酒一样，会帮你刮嘴里面的油，它会解腻。而且每天跟朋友出来大吃大喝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变化。像我去便利商店的话，就是很顺手的，一定会拿一瓶爱吃的油。